烘干机启动不了，很多人觉得机器坏了，但仔细听一下水滴声，来看看真正的问题是什么。电源插座在右侧，它这空间非常好。OK， 哦，这样我们把电源拔掉，把电源拔掉。如果空间太小，没有办法拔电源，康豆里面去拉电闸，把电闸给拨掉。这个干衣机上盖先拆，后头2颗螺丝。2颗螺丝，通常装口袋吧。这样。这颗螺丝不太好拿，所以说呢，往上翘一点儿。好，把它拿起来。螺丝，这样的话，上盖往后推，上盖往后推，往后推，对，一推滑实的，几乎所有的干衣机，大多数干衣机都是这个模式。后头2个螺丝拧开，上盖往后推，然后拆电脑板，拆前面的，一边1颗螺丝。这个干衣机一边1颗，有的是卡扣。卡扣的话就慢一点。卡扣就要把电脑板掀下来，一点点的掀起来。通过卡扣。好，现在把电脑板绑下来，提起来提起来。现在我们要把这些个线都拔掉，然后还记住位置。用1字螺丝刀，它有一个高压部分。高压部分的话，这是有一个盖子，一撬就下来了。一撬下来了非常简单。这个线个高的人 OK 的旁边有一个小卡扣轻轻的拨住这个小卡扣，拔出来，把它提下来。这个电源线，这都是电源线了。直接这个拔的时候，好多人总是会拔坏。它这儿有一个缺口嘛。对。用手摁住这个卡子摁住卡子，然后往上挑就下了非常简单。那边也是对，非常简单。这个也是都是一样的，挑这个缺口，一挑下来了。这边的这个信号线就是信号线，捏住也是卡扣拔下来。它很细，不要把它弄断。对，这块也是信号线，可以卡扣。就是往下压，往外拔，然后轻轻的挑出来。对，这个维修电器的话，这个线一定要小心。有的时候不注意，你把这个线给弄断了，都很细都很细。所以说呢，这样，我们再转个方向。它这些线因为在这个理线器里面，在这卡子里面，导致这个电脑板下不来，是吧？我们轻轻的把它拿出来，从这里面，有点卡，再轻轻的把它都拽下来。拆这个电脑板，塑料卡子，非常多。拆电脑板，我们在这儿拆。塑料卡子因为非常多，所以说好多人会把这个卡子全都拆碎。所以我们现在要把它这个旧的电脑板拆下来，一边1颗螺丝。好的，这时候很关键这时候很关键。这个电脑板它是整个塑料模具卡上去的，在这边留了3个口，也留了3个口，其实就是我们要用螺丝刀顶住这个卡子，先往下顶这个，别人好多不知道，它就很难拆下来。先顶它，然后往上拔，一个手指头，一个手指头稍微往前推着点，稍微往前推着点，这块还有卡扣，这，继续，这边还有卡扣。继续我推起来了，然后现在是开始继续中间的部分，中间的这个，又出来了，往上，继续点，看抬得更高了我们先捏住中间的，再继续最边的卡扣，我们继续用手指头垫在底下，这样，继续卡扣一圈卡扣，看到了吗？开到这个位置，这个前面基本上起来了，但是还拿不出来，因为侧面还有3个卡子，
啊，对，这还有卡子，所以说这个一定要有耐心的，不能着急，着急的话就这很容易给弄坏，很容易断卡子。现在我们就可以把它取出来。行，这就取出来了。取出来以后，它这个周边还是卡子，把这2个塑料板给卡住。对，电脑板放到中间。我们继续一点点的去拆这个卡子。卡扣都是，一圈都是卡扣，一圈卡扣。这个就非常简单了，这个就在装的时候就也是这样的。这样的话才能仔细一点，保证一个塑料卡扣别坏。最起码还能够装回去，还能够让它稳定的能使用。好，这个电脑板就看到了，出来是这样子的。它还是卡扣，左右摁住电脑板。前面是吧？都摁住电脑板。对。我现在从前头开始拆。往上，手指往上顶，往上顶着点力，对，往上顶着点力。往上顶，往上顶，往上顶。好，基本上就快出来了。这边，这边对吧？这堂课值500块。这样拆出来了，非常完美的拆出来了。然后咱们新的电脑板，新的，对，咱们新的电脑板。你看这个怎么确定的？看这个新的电脑板，看两只板子，看，对，基本一样是吧？看这儿电源模块部分，好多啊，电源电阻部分7个电阻，对吧？这现在变成2个，新款的都变成2个了。对，而且它这个电路设计稍微有一点点改动，是吧？这用的是白色的这个 relay，这现在原来还是用黑色的，对吧？所以说这个老款的把它去掉就行了。再往下，我们现在是要按这个方向，这个有一个小屏幕嘛，小屏幕是背对着这个框的，放屏幕地方，背对，你就记住它应该是散热的，应该散热的部分就行了。现在我们开始往下压，对，往下压，非常简单，一压，行，基本上卡住了。然后这个有开口，这个上盖有开口的部分是露着屏幕的，那屏幕要露在外头，这个不用记，这个不用记的，非常简单。再把这些个卡扣周边的卡扣全都捏上去。行，一圈 OK 的。然后现在这个情况呢，我们通常是要把这个中间这个转轴啊，拧到一个比较正的方向，它是一个 on 和 off 的方向。然后我们屏幕冲着这个前面的这个显示的部分是吧？然后这个转轴，和这个转轴要对齐，和这个转轴对齐。现在这个转轴冲下，我现在把它拧到冲上。on 和 off 的位置，平面冲上 on 和 off。然后先把它对准位置，先把它对准，轻轻的放在里面对准位置。基本上对准位置啊。开关拧到 on 和 off。往下压。往下压。所有卡子都复位，所有卡子复位，这就装好了，然后 on 和 off 一拧，也是对的，OK， 我们现在把螺丝再拧上去，小螺丝，拍了这期视频啊，客户就可以自己换电脑板了，以后我们就不需要订货。对，以后我们就不需要去换电脑板了啊。现在这个电脑板拧好了，我们现在给它往回装。现在开始插线，是吧？插线，线也很少啊，线也很少，就那么几条线，对吧？先把这些个 sensor 的信号线插上，电源线的供电，这个不用担心插错，你插错了也插不进去。它这个端口都是不一样的，不用担心错，所以说你就记住错了也进不去，这个看我就插错了，插反了，这个要反过来，这样，这还有一个对吧？这还有一个反着插的，也是反着插的，
插上去。这个线插第一组，记住了，第一组别的地方也插不进去，插在第一组这个接口这儿。好，按解。然后现在我们先不装这个小信号线，因为信号线短。然后现在装的话，很容易把它扯断。我们现在先梳理这个线，先把这个线呢放进去，还是放在匣子里头，先把它梳理好。梳理好这个线，把这个电源线的电源盖子给它接着装回去，直接往上一按，好，装上去了。最后，好，我们把它放平，然后把这个信号线，对，信号线我们把它接上，最后接这个信号线。好，接好了。我们现在把电脑板复位，上螺丝。上螺丝。最后我们试一下，看看它能不能正常工作了。我们把电插上试一下啊，接上电。OK， 我们现在拧到开机，拧开机了，是不是？对，一切正常。要点。如果你的烘干机启动不了，同时听到轻微的滴水声，这是电脑板故障，我们不换整机就修好了。我会分享更多类似的维修。